Hey， 大家好，我是 Sim。Hey， 大家好，我是陈浩。今天带来的是贾赫人外的一个实战解说啊。那这一场呢，是跟这个观众啊打一个配合。这个观众真的超猛，他的梦幻呢，每一场都打十万输出，真是不得了，完全风采都会被他抢光光啊。但说实在的，这么粗的大腿不爆啊，真的可惜啊。好，那我前面呢在吃野的时候啊，会开力量强化吃，这样的话速度会比较快，以防呢对方呢来把你野怪反走。那记得呢把野怪拉到草丛里面来。那我们一开始呢要注意一下对方的阵容有没有会那种偷鸡摸狗的人啊，哦，或是梁上君子过来会偷你野。那如果呢发现没什么这个没什么异状的话，就可以安心吃野。那我们来思考一下哦，现在呢是要选择帮上还是帮下？那我会先看一下对方的站位，如果呢站得比较近的话，我就去帮比较近的那一路。这边看到对方的皮卡丘可能会来争夺这个中央野怪，我就潜藏于黑暗之中，然后直接探出头来。这边我是有红 buff 的，然后收掉。这边还有一个可爱的玛丽露，那对方的 Oh my gosh， 阿伯已经靠过来了，我这边的话应该是没办法打了，所以我就选择往后拉掉那可怜的吸盘魔偶，当场狗带。那这边时间来到了50秒，我看能不能拿一只是一只啊，因为对方阿伯应该会冲出来砍人啊，果然冲了出来。这边赶快用烟雾让他呢置身于黑暗当中。这个果实呢我就不拿了，我继续在这里游荡一下，看一下对方有没有可能靠过来。果然对方呢冲进来想要坏坏，我这边呢就黏了出去。那要注意的是后面的皮卡丘啊，因为那个皮卡丘是有电网的，会电到你叽叽叫。那注意一下时间啊，现在的时间呢已经来到了2分20几秒。那我的状态呢是血量很少，而且来不及回去回补，因为我想说赶快把自己家野区吃掉。不过要上到七等的话可能有点困难，所以中央这一次的七系青鸟呢要吃的话可能有点棘手。我看一下吃完这红 buff 能不能来到七等。那我身上是有冲浪的，冲浪这个技能是可以回血的。那我靠过来之后发现对方人蛮多的，而且血量状态蛮好的，所以这边就选择拉掉。那这皮卡丘要小心哦，他这一场用的是应该是10万伏特加打雷吧。那刚刚呢他已经先丢出了这个打雷，所以等等的我们就知道那个皮卡丘啊，他如果不带伏特攻击的话基本上是不好抓住人挖的。好，这边对方靠很近，我先吃果实补血，然后看阿伯血量蛮残的，粘上去之后冲浪重置，再冲第二下，剩下一个呆咳兽。那我们的尖盾呢差一点点就嗝屁了，身上30颗球，注意一下对方的三个人嗝屁，然后下路有两只，所以这个时候呢来投他们的上塔呢是非常非常安全的。那因为我这场带哑铃，然后又没投到几颗球，所以我要趁这个时机点赶快的多投几颗啊。对方的阿伯已经靠了过来，那我身上已经有了大招，可是注意呢对方下路呢目前是一个肉头，那我不知道对方上路这一次可能会有几个，所以我就先回过头来吃一下野怪。那我们的火恐龙的打算通常都会是在下路浓到变成喷火龙才会上来。好，目前的状况是应该没有人会过来争夺这个电柱，我开力量强化加速吃的速度。现在的身上我们的球数看了一下超过50颗，那把这个电柱推进去呢就有意义了，所以我在这里呢等待进场时机点。结果我们家梦幻呢遭到埋伏，我这边靠过来大招砸下来，瞬间收掉了两只，但对方还有两只在防御他们的上塔，那我这边应该是推不进去了，所以我就选择呢就干脆拉掉了，扣了一个撤退，我就选择拉掉。那可是我们喷火龙他走过来啊，他说他要开大招进场的感觉啦，他说要发起进攻，但我想说来投一下下路的这个塔。那我这边抖了一下是因为我看到这个塔数是12颗，然后我本来以为这一个吸盘魔偶他的球数呢是比较少的，结果一看哇居然是13颗，所以我等于错失了这一次投球的机会，那我就果断拉掉了，因为那边已经没机会了，那反而我就回到了自己家的野区，但应该是遭到喷火龙血洗啊，所以我这边野区呢已经没东西了。那对方下塔刚刚没投爆，我觉得蛮可惜的，因为如果投爆的话我就会直接去吃那个下路的那个三神柱啊，但是因为刚刚对方两个过来防守，所以我就直接拉掉，我也没有要去吃那三神柱的意思，吃完一轮野怪我再回来。这边看一下队友感觉想要硬打，那要注意的是对方的人的资源的状况，所以我一直待在这里并没有太趋前，那抓到时机点之后直接冲浪进场。OK， 那这边队友呢又选择把这个球数全部让给我，让我相当的感动，整个是这个泪流满面。那吃掉这个钢柱之后呢，我觉得我们等等的再打
上路的电柱的时候啊，就会比较强势一点，因为这个 buff 时间呢有一分钟。那钢柱吃完呢是可以增加攻击力的，再加上我现在是有大招的情况下，所以呢等等打团战的时候对我们来讲是会非常有利。刚刚吃掉钢柱的时候看了一下上路还有30秒电柱重生，所以我们等等呢在打电柱团战的时候身上是一定会有 buff 的。好，那喷火龙率先开张啊，他直接开喷，那我就马上跟上来。但要注意的是小地图刚刚露头了两只，那阿伯这个梭鲁呢我还没看到他的位置啊，所以我这边要注意。好，皮卡丘已经丢了大招，我在草丛里呢完全等待皮卡丘大招结束再粘上来。好，那这一波的话大家呢这个虎视眈眈蓄势待发，喷火龙大招已经丢了，我马上大招跟进进场，马上收掉玛丽露丽之后，但很可惜呢贴身战血量蛮少，直接被收掉，不过上塔也是顺利的推掉，所以我觉得刚刚那一波团战是相当 OK 的。然后我们这边呢已经来到了13等，这边跟大家讲啊，你用烟雾的时候是可以增加攻击力的，所以如果你要丢大招之前呢，我建议大家是可以先用烟雾再加上力量强化，这样丢出去的话你的伤害会最高。下路的话队友呢被打得咚咚咚咚抢啊，我这边呢发现队友团灭之后，我决定呢要躲在这个草丛里，那我等等呢要进攻的时候会先开烟雾再加上力量强化，伤害将会最大化。 OK， 果然有一坨人进来了，我马上呢开启所有东西，然后一波冲浪冲上去之后一个强化普攻，然后重置了一技能，这边的话剩下一个呆咳嗽队友开了大招。那这一波的话对方呢一定相当的傻眼啊，全军覆没啊，想说投个球而已没那么严重吧大哥，但是呢一个人一己之力直接把他们揍爆。那我这边要赶快先吃这个果实以免被他吃掉。 OK，成功拿下四连杀，那这就是冷蛙可怕的地方啊。那我这边要跟大家讲啊，其实我刚刚的第一下冲浪是没有把对手给冲死的，但是下一下呢近身的普攻把对方打死了，只要呢你冲浪的动画还在，下一下普攻呢有把对方杀掉的情况下呢，你的一技能也会重置哦，这是一个玩冷蛙需要注意的重点哦，并不是说你一定要当下冲浪冲死人，如果他血量剩一点点，你冲浪再加上一次强化普攻，把对手收掉的话也可以重置你的一技能。好，这边抓准时机点找到这个铝钢龙，直接冲浪收掉来救步。那对方呢算是蛮惨的，真的是蛮惨的。那最后一个骆托姆呢我们也成功的拿走，那这个骆托姆呢会有机会撞到对方的珠宝，如果说他们不选择防守的话，那我们就算不吃猎工作啊，直接推他们家珠宝也是非常的划算。那下路的话看到阿伯梭鲁在投球，但他只投了46颗啊，还没到加倍时间，所以这阿伯梭鲁有点小亏。那可以注意呢我们三个人在下路，然后呢我们队友有两个在电柱那边。那我这边看到阿伯，我知道他开大招，所以我先稍微扭一下下，那在旁边等待。那但是因为他开大招之后是有加速的，敏捷型角色开大招是会加速，所以刚刚这一边的话我们就没办法了。那不过我今天看到了对方的防御塔已经被电柱撞进去了，那我来救一下我们家的吸盘魔，成功救到他之后投下球吃了隐身，然后呢往后拉掉。那对方很生气，好，看起来非常生气。那我在想呢等等呢要来吃一下好吧，队友已经吃掉了，队友呢把裂空座给吃光了。那我看到玛丽露丽呢黏着我们家的吸盘魔，我就直接扛着护盾靠过来，成功的投下去。那这一波基本上对方是不好打了啦，真的是不好打啦，只能选择投降啊。那在刚刚那一波的话，因为我们有一些人直接冲到对方的主堡投球，所以对方的人呢是有一部分人力呢在主堡这里等着我们的。那我这边身上已经没有护盾了，所以没办法强行的去灌这个球，只能说在旁边呢 等待时机点，三颗球好灌进去没问题。那这个最后这一波会战呢就是休息时间了哈，这一场基本上就这样了。我们来聊一下这一次的 Meta 出的皮可西，我觉得皮可西还没有到可以改变一个 Meta 或是必出角的一个状况了，所以我觉得这一版本呢没什么太大的改变，基本上跟上一版本差不多。那忍蛙这个角色我觉得他一直以来都蛮强势的，都落在 T1 的位置啊，毕竟他的这个冲浪啊实在是太猛太猛，然后再加上呢队友只要懂得保护的话，那你可以看我这一场并没有幸福弹，如果啊这个忍蛙再加幸福弹还是非常强势的一个组合啊。那如果是
要保后排的话，幸福蛋会大于那个皮可西。但如果是呢战士群的话，那种平衡性角色，就平衡性角色群的话，选择皮可西呢，这个团补的效果会大于幸福蛋的。OK， 好，那今天这一部影片我们到此结束，那么就下一部影片见，拜拜。